美国之后 TPP 再遭一击，马来西亚也要退群。环球网报道，记者赵衍龙。马来西亚总理马哈蒂尔呼吁各方重新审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 TPP， 因为目前的条件对马来西亚这样的小型经济体十分不利， TPP 前景在于变数。新加坡联合早报6月9日报道称，马哈蒂尔在接受日本日经新闻采访时表示，这项协定必须考虑到各国的发展水平，小型与弱势经济体必须获得保护其产品的机会，我们必须重新审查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。报道称，马哈蒂尔的建议预料将对这项协定造成冲击。美国等12国经过5年磋商，才在2016年2月达成 TPP 初步协定，可是特朗普去年初上台后就宣布退出 TPP。 其余11个国家又经过多轮谈商，今年3月8日在智利圣地亚哥就继续推进 TPP 达成共识，并将 TPP 改名为跨太平洋伙伴全面进展协定 CPTPP。 CPTPP 也被称为瘦身版 TPP， 它保留 TPP 中超过 95% 的内容。特朗普今年1月初曾表示有意重返 TPPCPTPP 成员国虽然希望美国能重新加入，但也不敢乐观，因为喜怒无常的特朗普可能随时变卦。并且特朗普主张修改 CPTPP 的内容以迁就美国，这是 CPTPP 成员国难以接受的。而马哈蒂尔的这一表态对于一直以来力推 TPP 的安倍政府来说，无疑是一则坏消息。一直以来，在推动 TPP 上，安倍政府可谓是不遗余力，即便是美国退群之后，安倍也在力推 TPP， 并挑头组织除美国之外的11国继续推进 TPP 谈判。并且日本参院6月1日起已经正式开始审议由日本等11国签署的跨太平洋伙伴关系协定 TPP 协定的相关法案。日本时事通讯社报道称，为使 TPP 协定早日生效，日本政府和执政党希望本届国会能批准相关法案。据报道， TPP 协定正式生效需要半数以上的参加国，即至少6个国家批准。根据日本法律的规定，日本国会必须通过协定批准案及相关法案。日本众议院在5月18日已经通过批准案，即便参院在30日内未通过，批准案也将自动生效。但是马哈蒂尔的表态无疑对 TPP 协定正式生效的前景带来了变数。 KS Facebook Facebook Messenger WhatsApp WeChat Line SMS。 印度甲方，我工作了32年，第一次看到中国人这样的效率。改台湾标注被澳官员围住骂，澳航 CEO 反应真是耿直。 G7 开成互掐大会，马克龙放狠话，默克尔泼冷水，特朗普我先走了。举国抵制马云，越南单方面宣布全面封杀支付宝。美媒不爽媒体频频向中国道歉，但也只能建议明天
117年历史的孟山都将不复存在。美国盟友展开报复，精准打击特朗普票仓。美国之后 TPP 再遭一击，马来西亚也要退群。汉欧班列首次对接中越班列，助推东协产品走向欧洲。西门子 CEO， 一带一路倡议能改善全球 70% 人口的生活。今日科技。